一周谈谈一周，今天我们继续跟林子传媒执行董事兼总编辑的林德南先生畅谈一下。德南好，慧平好。我今天想问一下德南哈，大家知道新加坡的出版业或者是华文书，如果是赚钱的话，很多人都会乌泱乌泱去做，甚至于说，我刚降落新加坡的时候，将近30年之前，我去百盛楼看很多书局，上海书局啦、友联书局啦，什么很多很多书商务书局也在那个马路对面嘛，很多。对对，我还问到，哎，这个叫百盛楼，为什么不叫什么大厦、什么书局、媒体大厦？他们说以前叫书城，对，因为人们怕书，怕买马票书，就改成百盛楼了。我一听，哇，书。在本土的文化当中有这样的影响力，这个难怪，因为我们的多多啦、4D 啦，对。是每个礼拜开一次、两次、三次，增加越来越多了，对不对？那么就想问一下，当时大家新加坡朋友给我的建议是，新加坡的华文又不是主流媒体，大概我来的时候大概是18仙、20巴仙，最多30巴仙看华文书，那么您。已经踏入到早报了，也肯定是了解这个状况。那为什么敢从早报出了一门心思的又踏入到华文出版业呢？这个我们都谈的这个问题，经常都会用一句很俗的一个比喻啊，就是有人要你自杀，就会叫你去搞华文出版业啊。这个情况是，我觉得它并不夸张，尤其是在新加坡，因为出版业，尤其是华文出版业，基本上是在要发展的话，基本是在逆水行舟那为什么要逆水行舟？首先，我觉得，首先我本身我跟我太太时期是建立在这个对这个事业的热爱。我们本身喜欢华文，喜欢文字，我本身喜欢创作。那么，我觉得把自己的事业建立在自己的爱好上，那么即使逆水行舟，我们会也可能会把被比别人做得更好。那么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我是跟我太太配合的。那么我本身严格来讲，我就是一个文人。文人的话就是清高，这是一个文人。我本身我认为是这样子的。清高的话要去做从事这个商业会面对一个问题就是可能在某些经营方式方面会有一所偏差。所以我们两个人就是夫妻。我们说好了，一个人负责比较经营方面的，那么我本身负责编务方面的，就是两条腿走路。那么我们用这个方式，我们就觉得逆水行舟就两条桨划得会比较好一点，比较顺一点。那么在这个创业过程中，那发展这个我们觉得是比较难发展的那个事业的过程中，我们也比较实际走多元化的路线。我们常说做出版，简单来讲就是出版书去卖。其实到现在为止，我们都认为是在新加坡是不可行的，他没办法，除了说没有很盈利，可能要维持一间公司、一间出版社的生存都会很难。所以，我们采用多元化，我们要把出版做得像商业公司那样去做。所以，我们多元化，除了出版，我们也配合很多的一个多方面的业务，包括做出版服务啦。那么后期我们也代理很多海外的儿童书，那么我们也把出版跟教育挂钩，把阅读当成是学生学习的一个部分多方面去走这个出版的路线，所以我们就没有走到像所谓的自杀那种阶段我们还是虽然说这个过程还是很艰辛的但是我们还是做得相当，我觉得稳健。不会大起大落，不会赚大钱，但至少可以维持，可以发展，可以走向，配着这个时代的发展，可以走向现在，比如说电子书啦，或者多媒体啦，走向这个阶段，我觉得，我们是以这样的方式在经营，所以就没有自杀。然后我们看到很多出版公司就是创建了，后来就关了，那么可能就是，坦白讲，就是可能坚持走出版。单纯出版的路线吧，在新加坡是完全不能够这样做的，尤其是中文出版。哦，我听到了，您的
一种理念，可以说理念和性格，文人的性格推动着这个事业的发展。通常文人是首先要满足自己的愿望，对，再去考虑到自己的荷包或者是糊口的问题。这个是，所以说为什么说自古文人最高尚呢？就在这里。那么我想请问您，有没有想到踏入这一步，有没有想到哦，我走得下去还是走不下去？当然我要硬撑着，肯定能撑下去。那么硬撑着我是过苦日子，还是说假如是实在不行我们就转别的？到目前为止碰到疫情当然也有过 这种想法，但是我们觉得我们的根已经就扎得很深了，那么想要改变也并不容易。我们只能够在我们原有的那个行业，就是出版业里面做一些转型，但并不是真的是转到另外一个行业过去，所以面对困难的时候我们会因为公司并不是很大，我们现在有十三个人啊，不是很大，但是在新加坡它算是不小的中文出版公司，有很多读者说我们是最大的，其实坦白讲，如果你要严格去比较，是的，因为新加坡基本上也没有什么单纯的中文出版公司，所以我们十多个人员工，那么包括我们自己管理层，我们能够比较灵活的做出各种各样的调整，包括疫情之间我们怎样人手方面调整，包括资金怎样去调动，还有重点就是说我们可以很灵活的转弯，这次果然不是永久的，就在这个时候我们转一个弯，那个时候我们转一个弯，我们就，基本上就是用这种方式来度过一些危机，度过一些比较困难的时期。那么当然我们一开始也并不是做出版，我简单的解说一下，就是我们出来的时候，创业的时候，基本上就像一个房地产公司，刚开始的时候不卖房子，是建房子，所以开始的时候我们做很多那个出版服务，为很多作者出版。那么早期我们做了相当多那个社团的特刊，好像刚认识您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就做很多特刊，我们在这方面累积一定的经验，累积一点资金。那么过后我们才慢慢在跨世纪，就是2000年之后转入了生产自己的品牌，发展自己的品牌，生产自己的产品。那么我们的产品就是书，中文书。那个时候我们比较全面的推广到各阶层去，那么主要还是教育这方面所以基本上就是根据我们的能力还有社会的需要来发展我们的事业，那么需要的时候做一些调整。有的人说欧洲人读书地铁上公共汽车上都读书当时我是听说了说我们新加坡人不读书，你看日本人读书欧洲人读书，什么中国什么地铁上也能看到读书我想请问，现在新加坡人就是读书的，当然现在欧洲人可能日本人新加坡人中国人都是看手机了新加坡国民读书的如果是8%的话，你们有没有作为出版行业，你们有没有去测试一下？就是新加坡人，如果总的来说，你要用百分比去做一个比较，我们都不好意思说也可能不准确但是一般的观察，可能我认为可能少于两成，少于两成，2%啊，但这个不包括儿童啊儿童相当多的，但是这个两成又有多少是真正为了一个文化精神方面的需要去阅读了，还是一个疑点，好些都是功利或者是说实用阅读包括工具书方面的。所以我们的事业，我们的出版事业也会看到这一点，所以并没有把太多的资源用在这方面。那么我们的一个经营哲学就是阅读从小做起，所谓从小，这不是从少量，而是从小孩子，就是我们从小孩子开始就出版相当多的一个儿童书、青少年读物，主要是说希望在这方面先鼓励小孩子青少年阅读。那么至于他毕业后是不是继续阅读呢？那个是另外一个努力的阶段。那么我们在这方面做的会比较辛苦，那么在儿童跟青少年这方面呢，会做的比较好一些。所以也就是因为新加坡人少阅读，或者是在中文书方面涉猎的比较少，
阅读的人口可能大部分是读英文书，有这样的现象。请问您这百分之二两成是包括英文吗？还是只是中文？包括英文。哦，我不包含那个碎片式的阅读。嗯，我说碎片就是你说的刷手机啊，对对对。如果你要真的那个也算，就可能超过50了。那请问读华文书的大概年龄层通常是多大？它有一个断层啊。嗯，新加坡阅读华文书的就是孩子，就是儿童。那是为了学分而读？啊，并不一定为了学分，有些孩子是真的喜欢阅读哦。可能家长也做了一些努力了，就让孩子从小就阅读。所以我说从小做起就很重要，他开始读书他并不是为了分数，并不是为了功利，所以这个很重要，要很难得啊。所以孩子那么到了，通常我们都会发现在学校推广阅读的时候，你到了小学五六年级就很少阅读了，因为那时候你已经到了你说的这个功利，就为了分数会考到了嘛。那么中学呢，踏入另外一个阶段，中一中二就初中阅读量是相当多的，加上学校的那个制度会比较多，像这低年级的推广阅读，可是到了中三中四阅读量又很少了，那么这也是牵涉到你说的功利问题，所以它也会影响，这 不一定是学生孩子本身产生的一种趋势，而是整个制度造成的，包括说整个制度是不是说到了学生要考试要应付一考试，我们就尽量减少他阅读嘛？现在我觉得是这样的，不是他所能控制的，不是孩子本身说，是外来的力量。甚至我们缩小到一个小家庭来讲，孩子到了中三中四，妈妈都会说少阅读了，多用功，多用心。所以这在一个整个教育制度上也是这样子的。嗯，所以当他到了高中，他就基本上也不阅读，因为阅读可能对高中教育不太重要。对，当他进入社会工作的时候，工作为了创业，为了事业，那么这个断层就存在了。就是这个的所谓就青年到结婚时期可能阅读的百分比非常少，到了一个年龄的中年到老年的可能保健上的需要精神上的需要又开始阅读了，所以在人口比例来讲就是小的跟老的比较多阅读，中间这个就很少阅读。明白。那么我也是十几年前来跟人谈到新加坡人读书的问题，因为我的孩子逐渐长大，我也关注这个问题。那有的人就说啊，他们年轻人现在读大部分读漫画，看漫画。对，您对漫画怎么看呢？我其实很多人呢，很多家长啊会早期反对孩子看漫画，可是我本身是看漫画长大的。我记得我小学三年级开始阅读是从漫画开始的，当时看的是香港出版的那一系列，世界民间童话故事系列，都是有故事性的，后来小叮当啊哆啦 A 梦都是小时候我的阅读兴趣从那里培养起来的，所以到现在为止我还是跟家长跟老师强调让孩子读漫画，只要他读就让他读。所以因为有着这样的想法，有着这样的理念，我们出版社也出版了相当多的漫画，但是我们有一个原则，就是我们的漫画是必须原汁有物的，它是供学习，可以读了又可以学习的。所以你们发现我们出版物里面很多跟语言学习，比如成语啦，跟俗语啦，跟学习生活有关的，有些实用价值啊，不是那种像最近市面上我是国外了出现了相当多那个叫爆笑什么爆笑什么，因为只是为了笑一笑很无聊，有时候会很俗的啊。我们尽量不要出版那样的漫画啊，所以这个我本身的兴趣跟我的看法，我们的理念也落实到我们的出版物方面去了。那你们这么多年凌子传媒出版物通常是您自己写，还是本地作家写，还是买国外作家的版权啊？基本上不可能自己写嘛，自己编是有的，编就是比如我们最近出版的那个西游记系列十本儿童读本啊，还有三国演义啊，首五本已经出版，那个都是自己编的。那么主要的那个我们因为出版必须多元化，那么种类也必须多，不可能全部都自己编自己写，所以我们还是有很多作者的参与的，包括漫画作者，还有本身是作家作者啊，这方面的相当多，所以我们跟相当多作者有合作的。我想请问凌子传媒有没有说针对，因为分数就是学校的书本嘛，凌子传媒有没有针对学校的课本，比如说
参与或者是有意无意的跟课本接近，或者是同步做一些出版物。是有的。我们有两种那个出版物，如果儿童方面或者学生读物方面，我们有两种，一种是阅读类，阅读类基本上它没有直接产生关系，它是让孩子在学习华文的课外时间能够阅读。那另外一种就是和课本挂钩的，因为课本挂钩呢，我们基本上它是属于教材或者是增补读物。那么我们的一个原则是说，因为我们本身是在我们如果您看我们的那个公司介绍，第一句话就是我们是以母语作为我们的基本的一个根基，所以我们即使出版跟属于教材类的，我们都是用华文作为我们的主要服务对象，所以我们出版了相当多教材都是华文，教孩子学华文，让孩子在学习过程中华文学的比那个掌握的比较容易，所以我们的教材还是鼓励学华文。您刚才说到不可能自己写，嗯以您的文笔功力，为什么不能自己写自己出版呢？假如说今天莎士比亚还活着，哎，莎士比亚就说我开一间莎士比亚传媒，我就出我自己的书。那个自己写是满足自己的一个需要啊，您考比虑，如你也可以考虑到大众的需求啊。本身因为我们不可以，我们不可能就是我们都本人写作方面都各有专长，比如我本身我是专于在文学类吧，我是专于写诗歌，散文也没问题。但是我们的重点，我们精神应该放在推广，放在编方面。本身呢，只能做一些偶尔做一些一个尝试。比如我当然也参与过一些儿童绘本的创作或者改写，这方面都偶尔有做的，但是不可能把全副精力放在编跟写方面，所以我们本身也有自己的编辑，我们把那个工作甚至有外包给外围的编辑，那么本身就把重点放在我们比较专的那方面。那么出版的这些作家是本地人多还是外国人多？主要是因为我们的那个出版理念是本地书本土情，这几年我们就以这个本地书本土情作为我们的推广的一个理念，所以我们偏重本地作家，在推广方面也偏重本地作品。那么海外作品呢，有两种方式，一种是服务，就是好像目前有一些海外学者，他们想在本地出版书，我们为他们提供这方面的出版服务；另外一种是我们发现海外的一些适合本地青少年阅读的作品，我们买版权在本地出版，但是这个种类方面不会很多，主要我们还是积极的在寻找本土的内容，出版本地书。那么有一个好处就是，本地作家写的那个作品，在遣词用字方面会比较照顾到本地学生的需要，也不会造成这个水平的落差，因为有时候内容跟水平的语言跟内容的落差太多了，相差太远，并不太适合新加坡的学生。那比如说，从出版种类上来说，小说呀、散文呐、诗歌啦，包括儿童读物，这个比例大概是怎么样拿捏？这几年其实我们出版并没有像那种大型出版社这样子有很严格的一个比例的排列，甚至说后年大后年的出版物都列好了，我们比较灵活。我们在某一段时间可能会出版比较多的儿童书，但是有一些时候会可能比较做文学书多一点，主要是看当时的需要。那么总的来讲呢，我们不看哪一个阶段，就是我们出版的儿童跟青少年类会占大多数，差不多占有70%吧。通常一个大的企业，它的 logo 什么都是要找名人题字什么的。您的"林子传媒"四个字是李光耀自证写的吗？还请不到他。我们林子传媒是就是新加坡的一位著名书法家，叫邱少华。哇，大大有名。他已经就退隐江湖相当多年了。当时他为我们写我跟他很熟，他就跟我说，中国出国的这些留学生千万不要一出国一看就是说，哎呦，你老乡同乡在一起，那你就完了，一定要找外国人聊天。好，今天呢，我们就跟林德南先生谈了谈新加坡出版的行情，让大家更多的了解一下。好的，谢谢大家。谢谢卫兵。